哎，又回来了胡搞瞎搞的时间，我是 DK。今天我们来检修我们的 LED 手电筒，那么我们开始吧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 LED 手电筒。那它在市面上有蛮多的规格，那价格也是有高有低啦。像我这一支的话，当初买我记得是400上下，那总不可能说坏了再丢，如果换一支新的，这样很不划算。那我们今天先来做测试。我们先拿鳄鱼夹夹住它的铁外壳，它跟街机车是一样的道理。机车是用骨架做接地，那它是用外壳做接地。那鳄鱼夹的另外一端，我们接电池负极。那这样的目的呢，主要是先检查它的发光晶片以及电路板是不是好的。那如果说我们在这个阶段测试它是坏的话，我们就要往前去做检修。那我们现在测试过它的晶片、发光晶片和电路板是 OK 的。那问题就在这个开关，我们今天就来检修这个开关。这种开关的形式很多，有些是要用吸扣夹去把它转开的。那我们今天这一种，只需要从后方推挤的方式把它挤出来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子，用力挤就把它挤出来了。那再来，我会习惯先把防水胶套塞回去，避免说等一下回装的时候忘了它的存在。接着我们来把我们的开关挤出来。像这样把它挤出来就好。那注意它有弹簧，弹簧不要让它不见了，不然到时候你可能就要做修改，用焊接的方式才有办法让你电池的负极做完整的接触。那再来，我们将我们的开关给撬开。那我会习惯拿这种尖锐型的东西，从它左右2个空洞的地方向上推挤，把4只脚推出来。那如果你没有这一类的工具，我会建议你去五金卖场去找，我知道的是那个做裁缝，人家一定会用到的。那最常出现、最常看到的地方是卖鸡蛋糕的，就是他在呛黑鸡蛋糕那个工具啦。那你可以买一支，大概20块，未来的维修是少不了它的。那就像这样子，我们把它撬开之后，就可以看到我们的接点部位。那今天拆开的话，主要是把接点部位稍微调正，因为你按久的话，它有时候会走针啊。你可能需要做调整，才有办法做完整的接触。另外就是我们中间这一个白色这一个，就像一般市面上人家在发送那种原子笔那种一样，按那种自动复归型的。那它有时候也会因为中间这个可能滑得不顺了，它会造成说你的中间接点没有办法去做完整的接触。那我们拆开的话，就要把每一个细项都完整的把它复归回去。接着我们来清洁我们的接点部位，顺便把它板正。那清洁的方式，我会建议是使用美工刀或是一致，将表面刮除干净就可以了。那一致的话，你可以顺便拿它较平整的地方做板正的动作。接着我们来回装我们的开关。那回装开关也没有什么比较要注意的，那要注意可能就只有这个吧，白色的这个部分，它要必须呈现关闭状态，也就是4个点都是向同一个地方。回装的时候，它的正极接片及负极接片是没有左右之分的，两边都可以装，只是说等一下回装到本体之后，本体之前，你必须要注意它的方向性。接着我们先拿电表来测试一下，看它会不会做导通。像这样子，下面屁股按下去之后，它会导通，那表示说我们这次的维修是都 OK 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开关回装完毕之后，接着我们要做测试，这样是最准的。像这样子按下去是开，导通了，那我们再关闭，
再按下去打开，再按下去关闭，那代表说我们今天的维修没有什么问题。接着我们就进入回装的状态。再来回装的时候，就像我刚刚影片开头说的，弹簧千万不要不见，因为它不见的话，你后续要做焊接或修改会比较累。那这边就回装的时候，只需要照它模子上的缺口，负极往缺口塞下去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再把我们的开关塞回铁外壳里面。那我的习惯是维修好之后，我还会再验证一次。那这次验证的话，就是负极要在铁外壳的外部，像这样子按下去开启，再按下去关闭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装回手电筒上来验证吧。像这样子就维修好我们的 LED 手电筒喽。今天影片就先到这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